撑着孤独的翻山的网，我只是网中找寻的与你发光，慢慢向我走来。你的眼睛看着我好像藏着繁星，童话的秘密，美梦的香气，我只想拥有你的呼吸。在你没出现之前，以为我的未来满是孤单，是你让我相信时光荏苒，爱永远灿烂。爱你满星空，让你降落怀中，给你我的梦，要和你在一起，和春天游戏，躲夏天的雨，我无法行动，就像是一场梦，我多么希望以后的每一天有你的笑脸，就请你陪在，请你陪在我的背包里。你一直说你对孤单没有恐惧，可我却一次次地看到你站在谎言、猜忌和委屈的漩涡里，安静地给自己加油打气。就像你真的有在阳光下试图轻轻触碰我，我也翻尽了世间所有关于女骑士的童话，找遍了王子可能会为她敞开的那座孤独城堡的大门。梦醒之际，你是否愿意相信我，让我的爱带着我逃离。早说要加强一下干扰器的强度嘛，要不然时间也不用这么紧张。你是在责怪我吗，理查德？人家可是著名科技公司的老板，家里都是高精尖的安保设备，我能抢出这两分钟已经是我作为科学家的极限数值了。 OK， 我们连电费都快交不上了，这还搭一个飞行器，不舍哪儿得呀。这事儿办成了，我送你一辆私人飞机。你就吹吧。
你好，陆总，我是阿尔法智能机器人小组的组长傅阳，很高兴为你介绍由阿尔法小组用最新科技打造出的智能机器人星期五。它拥有足以震惊世界的知识存储系统以及相匹配的即时调动系统。不仅如此，它还能够提前计算动态物体的运行规律，再打造由最新打造的贝塔金属作为支撑。可以说星期五在思想上和行动上已经与现实的人类没有任何的区别。陆总，我诚挚地邀请你和星期五见上一面，我相信他一定能够为你带来惊喜和商机。如果你感兴趣的话，请联系我12255-4188，12255。务必买到。催什么呀，要不是我，你连模型的影你都看不到。东西掉地上。没有啊，我什么都没掉。你的脸呀，掉地上没看见吗？你骂谁呢？遵守秩序，你别插队行吗？我警告你不要多管闲事。这闲事儿我就管了，怎么着？行，我记住了。最好是陆总 U 盘里的内容是真的。这么说星期五也是真实存在的？按照逻辑推断是的。如果傅阳手中真的握有那么超前的人工智能技术，那么国内互联网科技界也将迎来一次大的洗牌，绝对不能让他和除了我之外的任何人合作。需要帮您约傅阳吗？不用，我自己来。记住，这件事情绝对保密，尤其不能让李敬诚、李湛父子知道。明白。有人吗？
你是洛森先生吗？站住！我不是下令要清场吗？怎么还有人在场？我看起来像人吗？我是说，如果我看起来越像人，就证明越成功。我是富阳博士带领的阿尔法团队制造的类人型机器人星期五。你就是那个星期五？没错，博士说不会让人失望的。演得不错，不过你真以为我是傻子，连人和机器人都分不清吗？你在干什么？陆先生，真的是机器人？说说吧，那谁？干嘛？星期五的资料放那儿。啊，回去吧。很长一段时间，阿尔法团队致力于研究基于生物工程的机器人神经网络层，以此为基础开发出的第一代、第二代星期五，虽然具备了联想能力，但依然陷入了一个世界性的难题，那就是机器人读不懂人类的情感。直到今年，第一个能够读懂人类情感进行深度学习的机器人诞生了，它就是。第三代星期五，第三代星期五突破性的使用了 HSSE Sentiment Analysis 神经网络系统，这个系统也是我们阿尔法的核心独家专利。你们这儿的灯是声控的吗？首付款80%，合同签订24小时之内付款，逾期赔款300%。你们是缺钱交电费吗？听说你是科学界的骗子。我也听说你是互联网界的流氓。星期五的神经网络层是由一个个神经元相套而成，即使是试用版，这么大的运算量，人工费不便宜啊。他说谎了。星期五静音。星期五，你能看出来他说谎吗？
如果还想签合同的话，就让星期五回答我的问题。星期五，解除静音。好的。博士刚刚在说完话后的0.4秒，下意识做了摸鼻子的这个动作。鉴于博士目前没有发烧和感冒的症状，基于心理学皮奥基诺效应，他说谎了。那你会说谎吗？机器人跟人最大的区别就是，人会说谎，机器人不会说谎。我会永远忠于我的主人。他能读懂多少种人类的情绪？星期五的共情能力已经超越了市面上所有的人工智能产品，只要给他足够的时间进行深度学习，他能比你更懂你自己。没问题，预付款会在试用结束之后打给你，附加条件就是项目绝对保密，另外你们还得搬到我提供的实验室工作。明天开始我要试用星期五，试用不通过合同解除。司秘书，你把庄园那边的独立房子收拾出来，明天一早有人要搬进去。从5000万改成1亿，是谁允许你这么做的？本来吧，我是干得好。水叉了，拿酒。愣着干什么呀？啤酒拿出来。大家放弃大好前途，跟我辉哥挨饿受冻，这些年我一直都记得。还好，现在星期五够争气。来了，快走，接着。教授，印度那边已经没有星期五使用的电池锁国了。大运呢？美国那边也没有。日本那边还有一个，但是海外原因要后天才能到。我们好像明天就要去把星期五送去测试了吧？喂，陆总。说。是否可以暂缓2天测试？怎么，博士要反悔？不是，是我们这个、我的时间都是按分钟计算的。说好了明天要测试，明天我就一定要见到星期五。任何形式的差错都要按违约来处理，追加赔偿。明天上哪儿去给他找一个星期五送过去？星期五脑袋还好用，但四肢是真的不行了。都怪我。哎，我还有一个办法。门口刷卡支付。谢谢啊。发布了一系列 IPU 智能加装产品，针对车型的产品形态进行了
喂，你好。东西顺利买到了吗？哼，还有我杨老板拿不到的货吗？准备好你的钱和五星好评等我吧。20分钟之后约定的地点见，不要迟到。20分钟？20分钟能？哎，喂，喂，有钱你就可以没礼貌吗？喂喂，奇怪的地方。放后座。这是啥 ？DJ 夫人，很特别吗？不是，大哥，你得把钱放我手上，我才能把货给你啊。首笔款我已经付过了，等货物确认无误之后，尾款我会付给你。嗯。行行，那你快当面看清楚，然后把尾款给我。大哥，你要是真喜欢，你回家慢慢磨。把钱给我，我排了一宿，我特别困，我回去睡个觉。货物有破损，我不能跟你借尾款。破损？嗯，这凹进去了，没看见吗？拿来我看看。不可以，谁知道你会不会再次破坏它？不是我说，怎么在我这儿好好的，到你那儿就有破损呢？你是想耍赖是不是？你赶快把钱给我。这个模型只有今天发售。错过了就再也买不到了，你弄坏了它，居然还想跟我要钱。你想怎么着？等会我是不是得给你道歉，然后再赔偿你一笔精神损失费啊？我看你开这么好的车，你不会是干代驾的吧？你给我下车，下车，开门。你弄坏了我的东西，等着赔偿吧。喂，你别装了。
放心吧，暂时还死不了。到底发生了什么？你知道的，这是要命的病，你必须要小心，千万别再让别人碰到你了。有个意外，这次的研讨会有什么新的收获吗？也是，这个世界上还有人会相信一个人会对人类过敏吗？也不是一无所获。瑞典那边研发了一套新程序，可以升级你的医疗智能手表，在记录你脉搏、体温、过敏指数的基础上增加了缓解时间统计，一旦发病我这边也能同步收到报警。其他的还和之前一样，随着指数的上升，过敏和呼吸困难的症状会越来越严重。平时是绿色，100以上是黄色，1000以上橙色时会引起全身反应，超过2000就是红色。如果不及时采取措施，几分钟后就结束了呗。不过这15年来还没有超过2000呢。Robert， 别拿自己的身体开玩笑，手表随时戴好。放心吧，这个手铐还挺好看的，我不会摘。Robert， 这些年你一个人确实不容易，但是痊愈的事儿也没办法着急。肢体接触障碍症几乎超出了当今医学的认知范围，全世界也很难找到第二个类似的病例。说你，你不是去做代购了吗？怎么搞一身伤回来啊？你别提了，我遇见个吃霸王餐的，你知道吗？哎，他他非说什么我把他包装给弄坏了。哼，我杨老板什么样的人啊？单单满分好评，阅历资深，经验丰富，我冰箱都代购过，我能给他那小破玩具给刮坏了？骗子，绝对是惯犯，他在那说话一套套的。以你这暴脾气，你是把人家就地正法了？我本来是抓住了，后来趁我一不留神跑了。不会吧，这个世界上还有你杨老板都搞不定骂不过的人？我以为只有你舅舅能治得了你。我是很娇弱的好吧？嗯，行，那请问一下，娇弱的杨小姐，你什么时候能够结束你的离家出走冒险，赶紧回你那温暖的小窝去呢？我不回去，我回去又要吵架。在我舅舅眼里，我做兼职就不算工作，我做爱呀灯就是不务正业。啊，就是你这个要去参加青年创意大赛这个台灯啊？你怎么说话呢？这是台灯吗？这是爱呀灯。啊，有什么区别啊？爱呀灯它可是一对儿的，只要通过某种技术，一个人碰一个灯，另一个灯就会亮。这样的话，无论在世界上的哪一个地方，只要一个人想念对方的话，碰一下这个灯，他就会感受到他的想念，这才是爱呀灯。哎，天哪，这太麻烦了吧！要是我想念一个人的话，那我直接打电话不就好了吗？你以为谁都跟你一样吗？我怎么了？有的时候想念是说不出来的，反正跟你说了你也听不懂。总之，我要是赢了青年创业大赛第一名，我就可以当设计师了，我天天就可以做发明了。哎，我拜托你，要是得了奖，赶紧把你餐费交一下，好吗？你好，是杨珊珊吗？啊，对，我是杨珊珊。非常抱歉，这次的 IMU 青年创业大赛被取消了，不好意思。大赛取消了？是的。Max， 生日快乐！在我心里，你包容大方，充满魅力，是这个家不可或缺的一员。
我的小可爱，生日快乐，许个愿吧 ，Max。主任，第四层的雪花黑牛肉片已经过了最佳保质期，请尽快处理。不愧是打败了50几个冰箱才来到我家的，够敬业。不过今天就不要聊工作了，我们来开派对。Alex， 播放音乐。小陈，跳舞就交给你了。吹蜡烛，差点忘了，味道，跟我一起来吹蜡烛吧。一、二、三。Max， 生日快乐！我们给你表演一个杂技。你问我孤独吗？怎么可能？如果这个世界上最后只能活下一个人，那一定是我。我有1001种自娱自乐的办法，而且人与人之间是需要安全距离的。我需要这种距离，更好地保护自己。陆总，已经安排好了，1个小时后开始测试。你个小偷，终于肯接电话了。我的项链是不是你拿了？在我起诉你之前，你最好立刻马上把它还给我。今天之内如果不把项链还回来的话，你就等着收法院的传票吧。陆总好。你好。陆总，密码是6688。请救我！你好。
对的人，你的出现就像开了一盏灯，爱的深，不如爱的诚恳。你的玩具伞寒冷，唤醒了每个沉默清晨。没尝过孤独的滋味。